Hello，大家平安吉祥，我是阿汤哥汤宗伟老师。好，2023年呢，真的哦，时间过得很快，即将来临了。好，那我们要讲2023年的之前呢，要先给大家一个很基本的观念哦。好，那大家还是要有听过的朋友，你还是要重复听一下。好，那我们呢讲这个农历的生肖运程的时候呢，我们都是以这个节气的交接转换点来去看这个运势哦。那其实呢，每逢到每一年的所谓的立冬这个节气过后呢，我们开始呢就会交接这个运程。有时候这种新旧交接的运程当中呢，特别容易有这种动荡、不安等等的现象比较容易出现。所以呢，我也相信可能有很多朋友从立冬节气过后，可能有些人会体会到可能无常啊，生死的无常啊，那当然也会有几家欢乐几家愁，这种现象就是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说，好像运气呢有渐渐转好了好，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呢？因为我们就是即将在转换这个星运，那转换这个星运的时候呢，有一些人的这个八字命格呢特别容易提前就是有感受到一些不一样的氛围。好，那不管你是感受哪个氛围呢，没关系，阿汤哥呢现在呢就是告诉你十二生肖的运程当中，你会比较感受到什么样的感觉在你的2023年当中。好，那2023年呢就是兔年。那2023年呢是这个五行纳音呢属于金帛金。好，那金帛金呢我们就统称为是金兔年那金兔年当中呢，我们要如何为自己来去运筹帷幄来为自己来布局好，其实呢，之前你可以参考阿汤哥之前的直播或影片呢，有告诉大家2023年的风水布局。那2023年当中呢，既然是金兔年那兔年呢就会有四加一个生肖来犯太岁那为什么是四加一呢四个生肖呢，比较属于真正有犯到太岁的当然就是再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生肖属兔的朋友，属兔的朋友呢就是坐太岁然后呢，正冲太岁呢是生肖属鸡的朋友，以及呢偏冲太岁生肖属老鼠跟属马的朋友。好，这四个生肖呢是2023年呢，就是真正的太岁生肖。那为什么会有四加一呢？就是还有一个呢叫亥太岁那亥太岁呢就是生肖属龙的朋友。所以呢，这五个生肖，建议你呢，其实可以去安奉太岁那安太岁的话呢，就是通常都是在清屯过后，就是也就是农历的12月24号开始呢，我们就可以来去做报名啊，或者说有些庙宇呢有给人家做这个安奉太岁的仪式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正式进入到2023年的十二生肖的运程大解析喽。来，有没有呢？这个生肖属老鼠的朋友在线上如果当你已经了解了2023年呢要安太岁的生肖有哪些的朋友。有哪些生肖的朋友呢？那你要把它记下来。那尤其呢，生肖属老鼠的朋友呢，在2023年呢，也有偏冲太岁的现象好，那所以生肖属老鼠的朋友要记得安奉太岁。那属老鼠的朋友在2023年就要注意自己的情绪的掌控的部分那尤其呢，属老鼠的朋友特别容易呢，在2023年有一些情绪的低落的莫名其妙的低落的现象。尤其呢，如果你自己本身有一些可能忧郁症的现象，或躁郁症现象的朋友，那你就要特别的注意，2023年呢，这种情绪上的问题呢会更多，然后呢也比较容易呢有这种钻牛角尖的事情发生这样理解吗？所以属老鼠的朋友呢，一定要特别注意自己这种比较情绪上的掌控万一不是很稳定的时候，当然它也可能会影响到你的人际关系好，那另外呢，属老鼠的朋友刚好有逢到了一颗星叫做红鸾星红鸾星呢，也代表就是说，在这个2023年当中，如果你是单身的朋友，你想要去结交一些新的对象的朋友的话呢，那你可能就要好好的去努力，可能找身边的朋友啊，或长辈啊、贵人呢，来帮你牵这个姻缘那有想要交新朋友，想要恋爱的、想要脱单的朋友，那2023年呢，真的不要错过，好不好？这是一个天时地利，那你的人和也要靠自己努力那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促成这个红鸾心动带给你的这样的一个喜乐的氛围。好，这个是单身的朋友，那有伴的朋友呢，也容易特别受到这个红鸾心动的影响。所以呢，你在感情上呢，绝对要懂得去洁身自爱，不要因为自己的一时的寂寞，可能踏入了什么样的一个感情的事件当中，那这个呢，真的会伤害到自己可能你的名声会被破坏掉，你的家庭的这种喜乐的氛围也可能会出现很大的问题所以呢，属老鼠的朋友但单身跟有伴呢，我们都要特别的去好好的运用这一颗红鸾星。有伴的朋友，
红鸾星带给你的是事业上的贵人，所以你好好的去在你的工作上广结善缘，生活上广结善缘，这个呢都会让你在2023年呢，因为这个广结善缘而得到贵人的相助。哦，所以只要你不要把这个红鸾星陷入到一种就是复杂的人际关系当中，那你就会远离小人，远离是非，这样理解吗？所以每一颗星的作用呢，一定是一体两面的，有好也有坏。哦，所以我们当然是要把好的部分放大，坏的部分呢，就要缩到最低。这样理解吗？好，那另外呢，属老鼠的朋友在2023年呢，哈，有一颗星叫做太阴星，所以太阴这一颗星就是利女不利男，所以女生属老鼠的朋友哦，在2023年呢，阿汤哥要恭喜你哈，你不管在感情上的是是非非，或者是你想要结束一段感情不对的感情，在2023年呢，都特别的容易有机会哦，甚至于开花结果哦，所以不管是女生。不管你在哪方面的课题也好，你想要开花结果的，你想要断舍离一段不对的关系，或是一个不开心的工作或不开心的人，哦，对于女生来讲，它都是一个很好的机会点。哦，男生的话呢，就是要记得谨守本分，哦，安分守己，不要乱动。哦，反正呢，不管属老鼠的男生或女生，2023年想要有好运，就是要把你的口碑做好，以名代利，好不好？好，那属老鼠的朋友呢，哈，阿汤哥当然就是。非常的建议你呢，在2023年哈，你的整个的幸运的颜色呢，就是五行属金的颜色。哦，当然它是属于一整年。哦，但是每一个月啊，或者说甚至流月的运势，你可以去做一点不同的变化。但是呢，对于属老鼠的朋友，2023年呢，五行属金的能量是对你最加分的。例如说，穿金戴银、珠光宝气、布灵布灵的，哦，都是属于五行属金的。那你可以戴个很漂亮的会发亮的耳环，哦，或者金项链、银项链，哦，或者琥珀、哦，金珀，哦，这一类的呢，会让你散发出一种穿戴的光芒，或是自信的光芒，都对你在2023年的运气呢会大大的加分，好不好？这是属老鼠的朋友。那属老鼠的朋友呢，哦，如果你想要让自己的这个桃花哦，可以更加的旺的话呢，好，那你就可以去求这个月老，或者是道教就是月老哈，哦。那佛教的话呢，你可以祈求咕噜咕咧佛母，就是坐明佛母啊，哦。好，那以上哦就是针对2023年生肖属老鼠的朋友的一个总体重点的建议哦，提供给生肖属老鼠的朋友参考喽。来，有没有生肖属牛的朋友在线上的？阿汤哥会建议你哦，你会。体会到一种人生无常的这种感觉，哦，什么叫人生无常呢？例如说，可能会感觉到说啊，怎么可能是你的至亲好友啊，可能面临到这种无常，哈，哦，那你会觉得说，真的人呢，还是要懂得多去把握当下，哦，珍惜彼此相处的时间哦。那与其呢，等到无常来临才有这种感觉感悟的话，那不妨现在你听到阿汤哥的直播，就要记得告诉自己，有很多事情呢，不要让它变成一个坎，过不去的坎。好，过去就过去了。我们呢，都要跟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个人结下一个善缘。哈，或许这个人是你不喜欢的人，但是我们也要让这个不喜欢降到最低。另外呢，哈，要注意自己的健康的问题，因为呢，属牛朋友虽然没有犯太岁，可是呢，流年当中你是属于受克的影响。所以受克是什么意思呢？比较会有一些压力。哦，可能面临到工作上的这种职场上可能会有一些朝令夕改，或者是呢，哎，创业或者是做工作的一个不顺利，而导致于你呢觉得障碍重重、压力爆棚，哈，哦，这样的现象比较多一点点，所以它也会影响到你的健康。所以属牛的朋友呢，2023年呢一定要多去审视一下自己的身心灵的状态，哦，然后不要让自己呢太过劳累，而导致于这种可能慢性病啊，哦的这些问题又。不断的被诱发出来，哦，甚至会有这种开刀、血光、意外的产生哦。好，那属牛的朋友呢，我们要如何在2023年呢，给自己一些闯出一片天的好运气的小秘法呢？哈，好，属牛的朋友，2023年呢，你要记得，你就是一红挡九灾，就是呢多穿戴一些红色的衣服或饰品。哦，有时候我们人哈，比较有这种。哎，情绪上的压力啊，或什么的时候，我们就要借由火的能量，例如说多去晒太阳，好，哦，去接触阳光，好，哦，不要呢把自己关在阴暗的地方。晒太阳可以改运，好，哦，为什么？因为呢，阳光本身就是正能量，好，哦，而且人呢看到阳光就会觉得活着都有希望，好不好？所以晒太阳就对了。然后呢，多穿戴一些红色的衣服饰品，例如说可以带血珀，好，哦，或者是带粉水晶，好，哦，都可以帮助我们在2023年的好运气的加分。OK，好，那。属牛的朋友呢，2023年呢，你当然也可以多去祈求这个
你的我们生活当中的好朋友，就土地公哈，祈求土地公呢来帮你哈，就是如果你在这一年当中，新的一年当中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那土地公呢就是帮助你，好，可以处理你家中大小事或事业上呢不顺的事哈，我们就是借由土地公的这个愿力啊，然后你去跟他祈求，那希望助你一臂之力，好不好？加油加油！来，有没有生肖属虎的朋友？属虎的朋友呢，哈，其实今年哈要比较注意，就是说，其实你今属虎的朋友在2023年，然后2023年呢，其实整个运程来讲还算不错哈，因为有一颗星叫做太阳星，太阳高照呢，哈，虽然是利男不利女，代表说男生呢在事业上会有开创新局的一个崭新的局面，或者呢，你所做的事情呢，特别容易呢，事半功倍。好，所以这是属虎的男性的朋友哈，在2023年呢，算是蛮吃香的一年。那女生的朋友呢，太阳这颗星呢，蛮可爱的哈，会其实一切的事情都会有好的结果，只是女生呢，就是要事倍功半，要多做几次。然后呢，会感觉比较劳碌一点点，哦，所以对于属虎的女生来讲呢，在2023年呢，是一个责任的一年，哦，可能要工作上啊、家庭上啊，突然之间呢，会有一些责任需要你去扛的，需要你去处理的，所以你会觉得说，有一点累，哦，有一点点的辛苦，但是呢，这个累跟这个辛苦呢，是值得的，为什么？因为2023年呢，这个太阳星对于女性朋友来讲，就是先苦后乐，或是呢，先把口碑做好，那自然呢。名利就会双收哈，所以男生也是一样，不管怎么样，不急着先赚钱，要急着怎么样呢？先把口碑跟信用做好，自然这个财运财神就会到2023年的下半年来找你了。好，所以呢，这个属虎的朋友哈，要特别注意的就是，2023年就是你是你得名后得利的一年哦，所以不要急着一定要啊赚到钱啊，或看眼前的金钱的利益都不对的，好，我觉得一步一脚印的这种扎实的工作、扎实的生活呢，才是最细水长流的，哦，才是千古不变的定律了哈。好，那另外呢，属虎的朋友呢，虽然有一颗太阳星高照，好，代表就是说，2023年的运气呢，整个来看的话是还不错的，但是哈，要注意什么案件，好，案件伤人的问题哈。那案件上就是说呢，宁缀君子，好，莫犯小人。我宁愿呢得罪到君子，我也不要呢去得罪到小人哈。所以呢，凡事呢一定要以和为贵。就是说，当你在工作上或生活上，你觉得这件事情是你对，你站得住脚，但是呢，要切记说话不要大声。好，我们就是谦虚低调。然后呢，如果别人想要沾点好处，或是别人呢想要占上一点风头，你就让给他。好，因为呢，属虎的朋友呢，有时候就会觉得说，凭什么？明明这件事情是我对啊。是我做的事情呢、啊，凭什么他去抢功劳？好、哦，或者说，很容易因为属虎的朋友哦，天生这种敏锐度还蛮高的，他就会发现说啊，这个人一定有什么样的计谋。可是呢，你就偏偏不随喜他，不让他一下下，结果你就破坏他的好事。那有时候面子做给别人哦，那就是一个顺水人情。但如果你不愿意把这个面子做给别人的时候呢，那这个人就会成为你最大的小人跟日后的绊脚石哦。所以属虎的朋友一定要修智慧。那属虎的朋友呢，在2023年呢，阿汤哥建议你多去重视一下这个身心灵的成长哦。然后呢，可以去斜杠人生也不错。例如说，你可以去学习第二专长啊，然后让自己的未来的工作可能增添不一样的技术，好、哦、等等的，在2023年呢，都是你多多的去学习，多多的去开创的一年，好不好？加油加油！好，那属虎的朋友，我们2023年呢，怎么去开运成功呢？就是多穿戴绿色系的衣服或饰品，好、哦，例如说绿色的琥珀、绿珀，或者是绿色的衣服啊、饰品啊等等的，都可以帮助你呢，得到好的运气跟好的磁场。那属虎的朋友，2023年当中呢，可以多去祈求这个绿度母啊、哦。绿度母呢，就是观世音菩萨慈悲眼泪的化现。哦，有时候我们人在做事业，想要更旺啊，然后更有这个赚钱的机会呢，但希望障碍就要少一点点。哦，可以多诚心祈求绿度母的这个加持，哦，跟庇佑。那或者是平常可以多念这个观世音菩萨的心咒，哦，或是拜观音菩萨也都可以哈、哦。好，有没有生肖属兔的朋友？好，属兔的朋友呢，没有错哈，2023年呢是你的本命年哈，也就是太岁年。那很多人都会说，哎，老师，本命年呢是不是不好？哦，我是不是会运气很衰啊什么的哈？其实我觉得呢，本命年呢是属于一个
大力大破的一年，哦，我认为它不会到不好，只是呢，通常做太岁的那一年呢，我都会建议啦，哈，打个比方，其实呢，犯太岁的朋友遇到障碍呢，在太岁年当中遇到障碍都是好事情，为什么？因为太岁年本来就是给我们一个考验的一年，那这个考验呢，其实在这一年发生，我不觉得它是坏事情，好，只是会让你觉得很烦，觉得很累，好，但是呢，总比事情，不来，或是这个事情呢，事后才来，可能一开始觉得哦过得很好啊，然后是假象，那你要哪一个呢？当然就是事情呢摆明着来，哦，然后你就有耐心花一点时间去面对它、处理它，反而这样比较好。对于生肖属兔的人来讲，他想要在2023年呢，可能面临到一些工作上的转折，哦，可能想要突破的这个心跟情绪比较强烈一点点。哦，或者是呢？你觉得啊，现在的工作好像不够我来发挥了，很想要再更上一层楼，很想要呢突破现在的这种可能想要有加薪的希望啊，或是也希望自己工作上呢这个职业倦怠的问题啊可以改善。好，对属兔的朋友呢，阿汤哥都建议你哈，千万不要急躁。太岁年当中呢，我觉得工作上还是先以安稳为主。好，那除非你骑驴找马，有下一个好的机会。你再去转换它，如果没有，那我会建议你呢，不如就安定、安稳现状会比较好。那属兔的朋友呢，因为个性哈、哦，有时候比较容易心软，然后呢比较会耳根子也会软，所以你身边有属兔的朋友，或是你自己属兔的朋友呢，那你就要记得哦，很多事情呢，在2023年呢比较容易哈、哦、去就是欠下这种人情的问题，例如说可能你心软帮助了不该帮助的人。或者是呢，你心软了，答应了自己不想做的事情，这都是考验属兔的一个智慧。那属兔的朋友哈、哦，在这个太岁年当中呢，要记得哈、哦，很多事情呢不要意气用事，就是事情来了，你不要用自己的脾气或自己的这种缺点，有时候我们人的缺点哈、哦、是看不到的，因为你已经习惯了。好、哦，那你要多听别人，有时候我们忠言逆耳了哈，所以属兔的朋友呢，特别容易在太岁年的时候呢，遇到有人愿意跟你讲真话，但是你会把他当屁话。所以呢，2023年呢，属兔的朋友如何自己开运呢？就是可以多穿一些蓝色的衣服或黑色系的，好、哦，蓝色、黑色都是你的幸运的颜色。例如说，带一个翁珀，哦，翁珀就是黑色的琥珀，然后还有这个黑曜石，好、哦，这样理解吗？好、哦，所以排除你负面的能量，好、哦，那也可以让好的。这个五行属水呢，变成财，哦，水为财的能量呢，带给你，所以呢，除障后招财，哈、哦，所以是属兔的朋友，那要记得哦，安奉太岁，这样理解吗？来，属龙的朋友在线上吗？2023年呢，你是属于亥太岁，所以你还是要去安太岁，哦，属龙的朋友，那属龙的朋友呢，哈、哦，在2023年呢，要注意什么东东呢？就是呢，注意你的健康，因为呢，有一颗星呢，叫做病福星。病符这一颗星呢，在2023年呢，哈、哦，被属龙的朋友遇到了，所以你要多培养好你的抵抗力，不要熬夜，不要 TK，好、哦，该养生的要养生，好不好？然后呢，如果身体呢有出现一些可能跟平常不一样的这种症状的时候或现象的时候，你不要去忽略它。尤其从2022年的立冬节气过后呢，到2023年一整年呢，你都要注意啦，好不好？有一颗叫六害星，什么叫六害星呢？就是老鼠屎。你特别呢容易遇到猪队友。你在2023年，你不管工作上的事情，或是金钱上的事情，你都不要假手他人，包含你的家人呢，你都不要太信任。然后你会说，老师，你说我们怎么不能信任家人呢？我的意思就是说，2023年不要因为是你所认定的自己人，或是啊这个人做事一向都很妥当的啦，交给他就没错了，然后自己呢都不去想，也不去评估，然后也都不参与。那如果你是这种心态的话，那你2023年一定会出问题，因为你所信任的人都会变成你2023年的绊脚石或猪队友，这样可以理解吗？所以总而言之呢，我们要避免这个问题呢，就是要建议属龙的朋友，2023年呢自己的好运气要多加分。要怎么加分哈？就是呢，让你在宁可把钱拿花去健康检查，好，拿去买一些保养品、保健食品，让自己呢健康免疫力可以提升。最重要的就是呢。2023年可以多穿一些红色、粉红色的衣服，或带一些血珀红色的饰品，也会有加分。哦，身上绑一条红线也 OK 的。哦，就是希望你呢一红挡九灾，遇到好的贵人运。
这样理解吗？好，好，然后呢，属龙的朋友呢，也可以一样多去拜这个关公。好，关公呢也是佛教的护法神，好，所以你可以拜关公，好，来去多发愿，帮助你呢在2023年呢哈，减少遇到猪队友，让你过关斩将。OK，来，接下来呢有没有属蛇的朋友在线上的？属蛇的朋友呢，2023年当中基本上在这一年当中，你会发现很多的好事，很多的所谓的好事就是你觉得有很多的机会都会来。但是呢，你会发现无福消受，就是呢，当你接到一个有些人可能是工作上可能是接案子，或者他是做业务的，结果呢，他接到这个业务呢，接到这个案子的时候就很开心嘛，哇，终于有一个还不错可以赚钱的机会来临了。结果呢，在做的同时呢，就会发现，哎，另外一个机会又来了，哇，第三个机会又来了。然后每个机会都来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说，啊，我已经被这个案子给被第一个案子给卡住了，想要再多做第二个、第三个，发现好像有点无福消受。哦，没有这个力量再去做了。哦，但是呢，有一些人会因此而想要扩编，想要壮大，做得更多。好，那就更不行了。因为呢，无福消受的意思就是说，你只能看到这些很多的机会，但是你只能选择你能力所能及的机会去做事情，而不是把每个机会都很贪心的把它接下来。比较严重一点的话呢，就是比较容易会有这种官非，例如说你2023年可能要合作一个新的项目，或是要买卖。不管房子或合约，一定要看得很清楚，好，因为呢，魔鬼藏在细节当中。如果没有仔细的去评估的话，那你特别容易呢，会吃上官司的。这样可以理解吗？好，所以属蛇的朋友呢，阿汤哥要特别提醒你哦。那属蛇的朋友呢，有一颗星叫八座星哦，八座星就代表就是说，你平常好的累积，你的努力，在2023年呢，它会让你赚到钱。可是这个钱呢，是属于小财，小得利。好，就我刚刚讲的无福消受嘛，大财感觉看得到吃不到，但是呢，你不要勉强的去吃，你就是薄利多销啦哈，每个机会都就是能掌握的都去做，虽然劳碌了一点点，但是呢，不要去贪那种大利润，自然小的小的减，累积起来也是不得了的哈。那另外呢，就是要注意这个车关的问题。好，所以属蛇的朋友呢，2023年哦，可能罚单会比较多一点，好，车子交通的状况也会比较多，所以开车要小心，好不好？好，如果你开车平常就很小心的话，那代表什么？你会让别人不小心，自己很小心啊，但别人看到你就会不小心哦，所以你要记得，哦，那个车子的问题啊，要保养好，哦，然后这个开车呢，走路呢，哦，都要注意安全，尤其年纪大的属蛇的朋友会有这种走路的跌倒的问题，哈，要特别的注意啦，哈。好，那另外呢，属蛇的朋友就是有出国的计划的朋友呢，就要特别注意，可能出远门啊，就要注意自己的健康哦，因为只要你从立冬节气开始有安排什么出国、出远门啊，这件事情呢，会比较不利远行。什么意思？可能你在那边会吃到不干净的食物，或者是你会去到磁场不好的地方哦，那都会影响你的运气跟健康。所以出门在外，建议属蛇的朋友可以把平安符带着哦，然后或者是多。拜观音菩萨，哦，因为观世音菩萨呢，就是全世界哈，你不管在哪里呢，祈求都很有用，好吧，都很有用处的，所以呢，可以多祈求观世音菩萨呢，帮助你逢凶化吉。好，那要如何开运哈？属蛇的朋友呢，一样多穿用一些绿色系的饰品，绿色的衣服，绿色的宝石，例如说绿色的琥珀，都可以帮助你。好，那刚刚讲的哈，这个观音菩萨，好，也是我们属蛇的朋友最好的守护菩萨，好不好？加油，加油，加油！好了，我们就那个。分两次好不好？分两次，我们下一次直播我会发通告。所以今天呢，先跟大家说抱歉哦。我们就讲鼠、牛、虎、兔、龙、蛇这6个生肖，然后呢，马、羊、猴、鸡、狗、猪，我们就下次讲，分两次，好吗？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哦。好，剩下6个下次见，晚安，拜拜。